大家好，我是毒魂。前段时间，传奇怪兽宇宙的延伸动画剧集《骷髅岛》正式在网飞开播了，官方也是挺够意思，一次直接放出了第一季全8集。原本的打算是，如果动画好看的话，就为大家逐集解说。毕竟自史前战记以后，也很久没带大家看动漫了。但是吧，整部动画看完，个人觉得剧情实在是乏善可陈，没啥好说的。尤其人物塑造更是灾难。全篇看完，除了火辣飒爽的安妮外，几乎没有哪个角色给我留下了较深的印象。这点从 IMDB 仅仅500人打分，评分就掉到了6.8亿，能看出这评分也很符合我对该动画的评价。不过虽然剧情不出彩，但是毕竟作为怪兽宇宙的延伸动画，其中登场的各种各样的怪物还是挺有意思的。所以最后我决定用2期视频来为大家简单聊聊其中登场的各类怪物。事先声明几点：一、动画中出场的很多生物还没有官方名字，因此我会用一些个人代称来称呼他们。二、动画中的生物大多虚构成分较多，且部分生物只出场了非常短暂的时间，因此我们也就不细究了，当做茶余饭后的笑谈即可。三、我个人是建议各位在看过原片之后再来看本期视频会更方便理解。当然，如果你就是奔着本片的生物去的，那也可以先看完我们这期视频后再考虑是否欣赏原剧。好的，声明完毕，我们开始今天的盘点和浅析。动画登场的第一只怪物来自第1集的结尾，宛如诸多海怪电影的经典片段那样，阴雨连绵的漆黑夜晚，巨大的触腕先是悄咪咪探入甲板，袭击毫无防备的船员，随后越来越多的触腕以及巨大的腕足从海面伸出，将之前营造的恐怖感瞬间升级为令人窒息的压迫感。巨大的头足类怪兽以绝对碾压的力量，顷刻间便将主角一行乘坐的海上孤舟撕成了2半。就如许多虚构的头足类怪兽一样，动画中的这一海怪亦是融合了现实中多种头足类动物的特征，它既长有像乌贼、鱿鱼那样纤细修长的触腕，又长有像章鱼那样粗长有力的腕足。与此同时，我们知道现实中的乌贼、鱿鱼仅在2侧各长有一条细长触腕，而动画中的这一海怪，我可以提前告诉各位，这一幕中出现的所有触腕均是来自同一个个体。这只开场便将压迫感拉满的海怪，亦是贯穿整部动画的 BOSS， 每一次出场都可谓力量感十足。第3集里将一架直升机如撕纸片一般的撕碎，第5集里隔着几公里将一头抹香鲸扔至骷髅岛的内陆，直到最后一集才作为最终 BOSS 亮相全身，与我们的金刚决战。这里容许我先卖个关子，暂时先不展现该头足类海怪的全貌。但我可以告诉各位的是，用怪兽题材中常规头足类海怪的思维去猜想的话，是绝对猜不到它那诡异至极的外形的。作为动画登场的第一个怪物，个人认为其塑造还是相当成功的，第一眼就狠狠地吸引了我。尤其第1集临近片尾字幕这一段，大家感受下。这深邃感和绝望感都快把我内心自认为不存在的深海恐惧症给勾出来了。故事进入到第2集，动画的2名男主随着海浪漂流到了骷髅岛上，刚一登岛，他们就亲切感受到了岛民的热情好客。一群巨大的螃蟹从沙滩下钻出，差点就令2位男主秒变带绿光柱的盒子。这些螃蟹的造型，我想应该是没有具体原型的，大致就是照着人们对螃蟹的大体印象设计的怪物。硬要说的话，可能是参考了一些梭子蟹科，尤其是他们潜藏在沙滩下伏击的捕猎方式，就和现实中梭子蟹科下的蓝蟹极为相似。不过令人感到奇怪的是，动画里查理居然称现实中没有像这样设陷阱埋伏捕猎的螃蟹。这里我们直接用录像打脸，视频中是一只蓝蟹捕猎的场景，看吧，这和动画里同款的藏在沙中伏击，难道不算埋伏捕猎吗？看来查理平时和他的生物学家老爹交流的不多啊。说到老爹，这里我们将镜头切到查理的父亲 Cap， 同样被抽到岛上的船长一番溜达后，遇到了一块造型别致的石头。正当船长好奇打量之时，这石头居然动了起来，原来这其实是一只节肢怪兽的外壳。起初看到这一节肢怪兽的时候，我第一时间想到了石蛾，现实中的石蛾便会利用石块等杂质为自己套上一层保护外壳，和动画中这一节肢怪兽的习性类似，尤其这张石蛾幼虫为自己做保护外壳的示意图，是不是看着和动画里这玩意非常相似呢？而除了石蛾以外，包括像梭蛾、翼蛾等物种也具有类似的习性。当然了，尽管习性可能类似石蛾，但这个怪物的外形特征绝非昆虫一类，繁多的部族和粗长的身形，又让人觉得有点像是鼠妇或霸王巨足虫一类节肢动物。节肢缝合怪，再常见不过的怪兽设计方式了。而这一节肢怪兽可不单是外形看上去吓人，其肉身强度更是骇人，能轻松抵御 AK 自动步枪的连续射击。好家伙，果然在怪兽影视里，子弹永远是那么的没用。而除了数米高的巨大个体外，这类节肢怪物还具有体型更小，只有成年人巴掌大小的个体。不知是这种节肢动物不同生长阶段的体型差异极大，还是说这俩其实不过是外形相似的亲缘物种呢？
而骷髅岛上能伪装成石头的动物显然不止一种。随着船长和安妮母亲相遇，二人又看到了一只身上长满芦荟的巨龟。说到植物寄生龟类这点，就不得不提其中的代表绿毛龟了。绿毛龟实际并不是一个单独的物种，而是对多种龟壳上长龟背鸡之藻的龟类的统称。或许很多小伙伴会认为这些鸡之藻能够帮助它们寄生的龟类更好的融入环境，能提供保护色什么的。但其实对大多数被寄生的龟类而言，这种所谓的保护色能提供的保护相当有限，甚至可能还不如龟壳原本颜色的隐蔽能力，更像是一种单纯的寄生。不过对我们恐怖直立猿来说，反倒是提供了一定的观赏价值。当然了，动画里的这一芦荟陆龟背上的植物还是能起到一定伪装作用的，毕竟其全身灰黑色的体色，往那一动不动，看着的确和一块长满芦荟的石头也没啥区别。动画里的这两人不就被骗到了吗？体型如此巨大的陆龟却要靠伪装成石头来生存，或许也在暗喻我们骷髅岛的生态究竟有多么的恐怖。剧情来到第2集结尾，在安妮激动的呼喊下，条狗中念叨了整整2集的狗狗终于现身。What the fuck？ 这是个什么玩意儿？我原以为安妮一直称呼其为狗狗不过是身份形容词或关系形容词，没想到居然同时还是外貌形容词啊！这种动物的外形看着就像个变异的法国斗牛犬，同时结合了狮子的鬃毛以及背上大量的角质尖刺，有通北府那味儿了。作为女主安妮的坐骑兼保镖，这一犬食兽的实力还是比较强悍的，能跑能跳能攀爬，亦能硬扛突击步枪的射击，感觉防弹几乎成为了骷髅岛生物的基础技能。动画中单挑整个持枪搜寻队，并杀死了6人。上一次见到这么猛的狗狗还在雷亚卢卡利亚呢。故事来到第3集，被安妮狗狗吓跑的鳄鱼男主遭遇了一条巨鳄的袭击，并亲眼见其如啃馒头般的将一名成年人一口咬成碎块。仔细瞧瞧，这鳄鱼的背部鳞片居然只有3列，这方中鳄鱼一个设计。就在我被这一巨鳄血腥的出场给提起紧张感时，谁知他下一秒就给我整了个意想不到的活儿，他居然像人一般的站了起来。虽然现实中的一些鳄鱼的确也能短暂的双足站立，但是这完全和人一样180度挺直身板也太高了吧！再加上这前肢构造，这完全就是人的手臂吧？如果我没看过该动画，就这几张图片放我面前，说是雷克顿的新皮肤，我也是信的。就如白垩纪时期的野猪鳄或马刃加鳄那样，这条鳄鱼也是典型的半陆半水栖鳄鱼，既能在水下灵活自如的游泳，亦能在岸上迅速的奔跑甚至跳跃。就在这条雷克顿即将一个 double kill 拿下鳄鱼男主的人头时，一张巨大的手掌将其抓至了空中。没错，我们的骷髅岛霸主金刚终于出场了。传奇怪兽宇宙的金刚，相信大家已经很熟悉了，这里我们也就不多聊。不知是否是为了还原经典，动画里金刚的外形相较于电影中似乎要更接近大猩猩，不过站姿依旧是电影中双足直立的人猿站姿。同时要提醒各位小伙伴的是，如果你正是冲着金刚来看这部动画的话，那你肯定是要失望的，因为动画里的金刚戏份并不多，基本都集中在最后2集。顺带一提，这一幕金刚的体型比例严重崩坏，将至少5-6米长的鳄鱼像吃辣条一般的一口吞了下去，身高怎么也有近100米了。然而根据后面查理描述的100英尺高，可见实际设定应该是在30米左右，这也和17金刚骷髅岛电影中的设定一致。100米那会儿都已经是打歌总时的身高了。当然很快大家就会见怪不怪了，因为这动画的生物比例完全是跟闹着玩似的。我们接着往后看，随着船长一行人进入一片红色草地，草丛中突然传出了动静。就在被岛上各种怪物整出 PTSD 的一行人严阵以待时，草丛中赫然钻出了一只这啥？这是 cos 豪猪的犬科动物吗？说实话，这种动物嘴边两侧垂下的胡子，让我第一时间想到的居然是威尔士根。结合之前的法国斗牛犬，不得不说，用宠物狗作为原创怪物的设计原型，在众多怪兽题材作品里也实属少见了。我们可以看到，这种动物的背上长有一片与周遭环境极为相似的红色高草，想必是为了融入周围环境而特化的刚毛，就像先前出现的芦荟陆龟一样。这样一个在地球其他地区足以当上鼎掠的体型，在骷髅岛也只能想尽办法隐藏自己，苟且偷生。显而易见，这种动物演化出如此的外貌，自然是为了躲避可怕的掠食者。一行人刚走出草地没几步，只听一声鸣啸，一只巨大的赤色猛禽出现在了空中，并立马抓走了一个绝对的倒霉蛋。我勒个去！这个画面我一瞬间还以为是焦头的凤回来串场了。从形象上看，这只猛禽赤色的羽毛和整体外观，很难不让人联想到源自希腊神话的不死鸟菲尼克斯。这种原本象征重生的神话生物，在后续的形象发展中，逐渐变为了常伴火焰元素的鸟类。虽然在国内也常被译作凤凰，但是它和中国神话中的凤凰其实完全是
是不同的神话生物，外观华丽而实力强悍的怪兽，总能第一时间抓住观众的眼球。那么现实中是否存在外观接近这一形象的鸟类呢？那还真有，无论是形貌华丽至极的红腹锦鸡，还是赤色的小型猛禽红隼，都颇有点这个味道。说回动画，这只红色巨鸟在片中的戏份不少，甚至还与金刚并肩作战过。同时，它可能也是动画中比例破坏最严重的生物。在第7集引金刚同迷的画面中，对比身长30米高的靓仔，估计全长也就10米左右。第3集里抓着士兵的这一幕也就不到20米这样。而在第5集抓起狗狗的这一幕里，这鸟爪对比一旁的人影，恐怕全身比拉顿小点有限了。由于动画登场的物种数量众多，因此本视频也就不得不分上下2期来展现了。喜欢的小伙伴们可以点个3连继续催更哦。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